那今天我们来看这一段我们很不想要看的经文，但是其实是非常荣耀的一段的经文啊。那这段经文里面讲到耶稣被捉拿，你有没有发现，那当耶稣被捉拿的当晚，那这些大祭司们就用最快的速度最有效率的立刻在大祭司的那里召开了公会。那以色列人犹太人的组织公会大概的成员大概是70个人，包括祭司、法利赛人、撒都该人这些社会贤达，他们组织了一个最高法庭。那么他们立刻召开这个公会，设立审判耶稣的法庭。而这个法庭呢，不是为了要查明真相来做出正确公平公义的判决，而这个法庭要来做什么呢？是要来置耶稣于死的一个假法庭啊。那所以这个活泼生命里面说到，就是这句话说伪装正义的不义啊，伪装正义的不义。所以我们在这里再次看到人的邪恶，你不义就直直的说我就是不义嘛，可是你就发现人呢，是要做坏事还要装得很漂亮，人这个就是邪恶在此。连着两天我们看到人真的是很邪恶，昨天我们看到犹大啊，对吧，用亲嘴的记号来卖耶稣，恶不恶？真的是很邪恶，用一个最亲密，用一个爱的记号，里面却是背叛出卖。我们可以说是叫做最美丽的脸孔，最邪恶的心。而今天大祭司他们却用正义的法庭来施行最不公义的审判啊。所以我们在这里看到这个人呢，因着罪使人完全变了那个样子，人变得了不像神，反而像魔鬼了，充满了邪恶、残忍、残酷啊！啊，你有没有看到这些人真的是很残忍啊？而神、耶稣所承受的，竟然就是为了这些最邪恶的人而来，为了这些最伤害他的人来死在十字架上。所以神那句话说神爱世人，这句话是多么伟大的一句话，因为人实在不可爱啊！如果你爱可爱的，那还爱得来啊？那个牧人的祖亲的两个孩子都好可爱，办公室大家都抢着抱他的那个小女儿啊。有一天呢，这个王一丽又要去抱他，他就说你今天不是抱过了吗？你看这个孩子多温驯啊，他实在不想跟你抱，可是呢他又不会拳打脚踢，又不会哭闹，我觉得这孩子真的很乖啊。他就说你今天抱过可是要爱那些邪恶的人啊。每一次就是看到那个电视里又播演那个飙车族啊，就是想到那些啊，真想拖下来，警察若抓到嘛打一顿，我们就哇觉得该揍该打，真很想痛扁一顿这些人呢。可是耶稣神说神爱世人，神爱世人，神爱就是这么的邪恶的人，神就是爱那些做坏还要这样假装的人啊。求主把这样的爱也放在多一点，放在我们的里面，让我们一方面我们体会神那伟大的爱，然后我们也多一点神这样的爱在我们的里面。那大祭司为了置耶稣于死，
那第一个他就收买人来做假见证控告耶稣啊，那这些人就有许多的控告，他说全公会寻找假见证控告耶稣，控告耶稣。那而虽然有这么多的假见证，有那么多控告，但都是圣经说找不到找不着实据。那么62节，面对这么多的控告，而耶稣很稀奇的竟然说不回答，耶稣竟然都不回答。圣经里面对耶稣里面的每一个记载，都是我们值得我们去很多来思想，很多来去更深的进入耶稣为什么不回答，耶稣里面想的是什么呢？他里面那个什么让他不回答？而当人控告我们的时候，我们想不想回答？很想。哎，不但想回答，而且非常想回答啊！我们热切的要回答，而且急着要回答。我们赶快洗刷我们的冤屈，对不对？赶快证明我们的无辜啊！证明我们是对的啊！我们多么的要赶快为自己来证明。而耶稣呢，在这里却不回答，不回答。然后我们去，当我们看到耶稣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生命的肤浅，看到我们这个人的这个短视，我们里面的浅薄啊，我们这个人的浅薄，我们经不起一点激动，激也被激啊，刺激啊，或别人的伤害冲撞，而耶稣却一言不答。我在想，耶稣一言不答，里面每一个所有的东西你能做，都是里面有一个理由，或有一个什么的信念，或有什么一个价值，好让你能够不做。那我不能完全去揣摩耶稣为什么不回答，那可是我可以抓到一点，我可以体会一点，就是耶稣，因为耶稣认知审判我们的只有一位，就是神啊。耶稣说你们这些人控告我，说真的，你们控不控告我，我答不答辩都没有什么意义，因为真正能审判我的只有一位，只有一位。那耶稣的死是他自己愿意舍的，不是因为你们控告我而死的，是我自己愿意舍的。这耶稣自己说，我把我自己的命舍去，我有权利舍，也有权利拿回来。所以耶稣不回答，是因为这是我自愿，这是我要做的。然后他也认知这件事情是上帝救赎计划，所以我这就是上帝要做的事。所以我的命运，我的未来，我所有那些不在于这些人。所以耶稣根本超越了这些人的控告，控告。所以弟兄姊妹，你让我们也学习超越人对我们的控告。我知道不容易，我也被人控告过，那包含了很多的层面。那不是假装被控告，是真的被控告过啊。这个是被人家告到法院，是为着人家打官司，结果呢把我们也牵到里面，反正就是我们顺便被告这个样子，这样子。那反正让我们学习啊，有让我们知道真正掌管我们未来命运的是上帝，让我们把自己交托给神。特别在弟兄姊妹的当中，当然靠控告到法院你还是要答辩的啊，还是要请律师等等这些。可是如果有许多这样我们生活上面人对我们点的误会啦，或这些东西，你不用太急着，因为上帝才是我们最后的审判者。把我们自己交托给神吧，把自己交托给神。好，那么这是大祭司就收买的人做假见证。那第二个呢，大祭司做了一件事，
就问了耶稣，因为前面的问题、前面的控告都没有办法找到真正能够置耶稣于死的，那最后还是姜是老的辣，然后大祭司问了一个这个问题，可是他没有想到，他问这个问题就是上帝要他问的，他还以为他很聪明，他还以为他很厉害，哦，他想了一个问题，没有想到耶稣这个问题就是上帝要大祭司问的问题，问了一个最关键的是说什么？我指着永生神叫你启示告诉我们，你是神的儿子基督不是？这里问的其实是两个问题，你看英文就知道。问他说第一个问题，你是基督吗？是啊，基督其实希伯来文就是弥赛亚，其实大祭司问他的意思，你是弥赛亚吗？然后第二个问题说，你是神的儿子吗？你是神的儿子吗？这两个问题，那对于这个问题，对于前面人的控告，耶稣根本应该怎么说，不能用这个词了，但是我觉得耶稣根本就不想回答，也不懒得理了，哎，根本就这些好像那个两个层次差距太多了，耶稣对话都不想对话，不想讲。可是对于这个问题，耶稣却回答，而且是第一次公开的宣告，对吧？说耶稣过去讲到类似话都是对门徒，对是安中，而耶稣他就是在这样的以色列的法庭，虽然他是不义的法庭，但还是法定的一个法庭，是一个最公开整个犹太人的权力最中心的这个地点，在那个法庭里面，耶稣第一次对世人宣告说，你说的是我就是那位弥赛亚，我就是上帝的儿子，而且他引用了但以理书7:13，那这句但以理书是这些祭司、法利赛人、这些圣经专家必然知道的经文。他说，宣告，透过这句宣告神儿子荣耀全能的身份。所以你仔细看耶稣说的话，他说，我告诉你们，后来你们要看见人子坐在那全能者的右边，驾着天上的云降临。对于这句话，今天我们真是要大声的欢呼赞美，感谢主，还好耶稣宣告了这句话，不然我们人真的是没有盼望，像人这么邪恶的人，哪里有救赎，哪里有的盼望，只有我们这位全能的上帝，他有资格，他有能力，能够来改变人类的命运。所以感谢神，这伟大的宣告带来了我们永远的盼望。一切的罪恶、邪恶、败坏都要被击败，邪恶不会永远掌权的，永远邪恶不会永远得势，有一天我们的主他要带着全能，驾着天上的云降临，耶稣必定要得胜。然而我们下面看一下接下来他的接着下来的事情，是让我们有很多很多的思想。这位主才刚刚宣告他这么荣耀权威的那个位分，接下来却任人羞辱，任人这个伤害，这个对比太……耶稣如果是真的这么的荣耀，他怎么这样的容许人做这样的事呢？而且他才刚刚宣告，如果是我们，我马上证明给你看，不然的话，我讲的话谁相信呢？对吧？可是我们的主还宣告他最大的荣耀，接下来却受到最大的屈辱，人吐口水，他在脸上，这一辈子还没有人向我吐过口水，我算什么呢？即使被吐口水也没什么，我们本来就该有的，我们本来就有很多让人可以吐口水的地方，而我们的主没有，我们有什么好尊荣？我们不，只有一位真正尊荣的是我们的主自己，而他却被人吐口水，被人蒙着脸用手掌打，真的是很屈辱。
我不晓得在我们里面我们会怎么样的反应，可是我们的主却完全对这些没有任何的反应，给我再次的看见上帝的爱，上帝的爱，爱就能容忍胜过一切的痛苦跟羞辱，啊！因着他的爱，如果耶稣不愿意忍了，那一切都没有了，我们就没有希望。而耶稣因着爱，就接受了这一切的羞辱，接受了这一切的伤害。那我们再次的感谢神，而另一方面，让我们也看见耶稣宣告了他最大的荣耀和尊贵，而接下来他却接受所有人对他的羞辱。耶稣不需要自我证明，他是神的儿子就是神的儿子，他不需要别人来肯定，他也不需要自己去证明，是就是，不是就不是。原谅我用一个比方，你很胖，不用证明你胖不胖，也不用一直说明，一直跟人家说我很瘦啊，我很瘦，你还是很胖啊。人家说你瘦，你还是很胖，你不用证明你很胖，你有才华就有才华，不用瞪，不用去这样，你是什么样的人就是什么样的人，你有怎么样的位分就有怎么样的位分，我是主任牧师，不管你说什么，我就是主任牧师。当你还需要急着证明你的时候，你自己你恐怕你就对自己都不太肯定了。耶稣是神的儿子，他不需要别人来证明，他也不需要他来证明什么，因为他就是神的儿子，他就是弥赛亚。什么时候你需要用你自己来证明，很显然我们对自己的身位份，我们自己的就不太肯定。所以让我们再次的学习，弟兄姊妹，让我们多一点投向上帝，神才是我们最后的依靠，上帝才是我们最大的证明，把我们自己信托给神。透过这样的经文，我们今天真是太丰富，想从那边来学习，我们看见上帝的爱，我们看见上帝的尊荣，神儿子的荣耀。人真的，人的不义，人的邪恶，更显出耶稣的伟大跟明亮。我们赞美主，我们有一位这样伟大的主，让我们的生命，我们的人类，我们自己充满的盼望，充满的未来。我们感谢主。好，好吧，这时候让我们再一次的同声开口，我们一起来祷告。任何哪一点如果触摸到你的心，让我们一起来祷告在上帝的面前。我最后再提一下，是如果这个世界的人他们用假见证来攻击耶稣，让我们这些神儿女的人，让我们一起起来为真理来做见证，好不好？我们同声开口，我们一起来祷告。